谁家健身房这么没素质？谁爱上你们家健身呀？是，现在的人到处可能。想要健身上我家呀，对吧？这不是你们家，我家在这边呢。不是说你怎么这样啊？我哪里说的不对吧？我这个空服也穿了，这个鞋子也。膝盖不要内扣，来腰背挺直，屁股往后撅，往天花板上撅。哎，对，保持住啊。说。我走了啊，来说。